嗨嗨，我是穿女装的贺颖。是的，没错，我来跟魔灵聊，最近会常更这个，因为我觉得大家好像很期待呢。好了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你终于知道你的废话很多了。滚滚滚，感觉你的废话比我还要多呢。呆萌你。本期是要建个私人空间的。来来来，今日话题，你们最近有去哪里吗？我是有的，我去的是海边，而且我还和我的老师还有我的朋友一起去，非常赶。好了好了，我词穷了，你们慢慢听声控吧。花开水平面假象，星星的深邃距离，不经意在你眼底，遥远又贴近，抓不住你的香气。月光如思念安静，浪漫会至死不渝。